本节目不对不特定人推荐任何股票。俄国跟乌克兰谈判有一点进展，那外资今天终于回来了，买了200多亿，所以这个大盘在这里理论上呢，反复震荡，底部应该成型，但是会不会过新高，再说吧。来，我们看这里，这是3月17号，我都很明确告诉各位哈，大盘在这里翻多，所以确立16764就低点。好，我用台积电，因为这两档股票同一个时间哦，台积电也在3月17号正式翻多，好，555块确立低点。好，到今天，当然虽然不怎么强，但是最少它都是持续在多头的攻势里面。好，那今天台积电比较强，今天台积电来到了600块，也就是这个月3月份买台积电的人理论上都开始赚钱了，当然1月2月都赔。好，这是大盘跟台积电，这个叫正式翻多，没有出现卖出信号以前，555的台积电，16764的大盘，它就是低点。那它的力道有多强？我认为以目前这个整个国际情势来看，大概它要在这里横盘很久了，所以横盘会出标股啊。好，那我相信所有你看我电视的人，你们所希望知道的、所要知道的就是广效型疫苗。所以我每天都持续的跟你们，那我就告诉你它的脉动。好，我们从上个礼拜开始看哦，我说这则有多重要哈？3月24号，好，我摘录理财周刊郭文生先生写的里面的内容啊。好，吴忠义就是这家广效型去糖化疫苗的总经理。好，你就看哦，他说过去都是采取的是高筑墙广积粮的低调发展策略。过去是代表多久？因为他106年9月在新贵挂牌，现在是111年的3月。那代表什么？这4年半的时间，公司是默默的来看哦。好，高筑墙广积粮的低调发展策略。所以各位，我说你看到我电视，你会觉得你不用等4年半的时间，你现在就是进入了人家我们叫挂掉要被收割的期间了。来，再看，好，那它这个平台可以帮助降低生产的成本，缩短开发的周期，强化药品的效果，不仅有机会复制西根，这个海根哦，西根的商业模式，那西根就是西雅图遗传学哦，也能够像力旺3529等，也就3529细制材的模式，然后未来它不断的透过它的，它因为它是专利在手哈，专利哈，好，所以它未来会不断的，只要专利授权，它就不断的有所谓的授权金可以收益，所以它是一个力旺。我一直在想，因为有时候我自己讲，从去年7月我一直讲这个故事，我相信很多人母傻傻啦，听无啦。那我讲的一定没有比他们这家气囊化公司总经理讲的更有权威嘛，因为他是总经理啊，所以他已经在勾勒说未来这家公司的股票他会跟力旺一样的走法。来看这里，好，这叫力旺。那这家广效型疫苗挂牌的时候是107，力旺挂牌最高141。好，那今天这一家公司来到214，是不是很像力旺的这个打了这个大底？因为他打了4年半的大底，来到今天了，这条线是我从画过来，就是打了4年半的大底。好，这周线哈，好啊，现在在这里214，所以有没有很像这个位置？后来的力旺是2520。各位，我说
一家公司的总经理他可以等了四年半，然后他才告诉你我们公司广积粮，对不对？高筑墙广积粮，一直研发到119个专利，然后专利已经多，因为所谓的专利，你要先拿到专利，别人要做同样东西，就必须付你权利金嘛，所以累积了119个专利。其实想一想，你告诉我，电子公司当然很多啊，那个一个小零件就有专利嘛，可是生技公司很少有这么多专利的，何况呢？再看，何况我也不断讲，台积电政府占多少个 percent？ 台积电政府也不过占 6.38 个 percent， 那这一家公司政府就占了 6.52 个 percent， 再加 19.18 个 percent， 那几乎就是政府的嘛，三分之一嘛。所以我说它有6万张哈，这里有12000张，这里有35000张，还有包括专利发明人。好，那也给各位看，吴先生在这里，他有6790张。当时他是副总经理，然后他本来在中山研究院嘛，那中山研究院的院士是终身职，那这家公司就请他来当总经理，请他辞掉，因为借调也满了嘛，就请他说啊，你就干脆辞掉，来这家公司。中山研究院是终身职呢，那个只要我说只要会呼吸就有钱可以领呢，啊，你来到了民间的公司，那代表什么？他舍弃很优厚的薪水，终身职来这家公司，那代表什么？他如果没有看得很好很好，他会来吗？所以他在这里很确立的跟你勾勒出说，这家公司未来会像力旺一样，就是总经理2520了啊，现在在这里。他在这里，就好像他在利用了这里，未来会涨到这里。所以我常常在当时去年，我常常在讲，有一个投资人，我再讲一遍哦，不是每一个投资人都是蔡奇亚，不是啊，反而是投顾老师永远都是菜市场的啦，蔡奇亚啦。什么叫菜市场？不要做股票，但是也要供股票，也要画股票，那就是蔡奇亚。蔡奇亚老师做这啊。但不是每个投资人都是菜市场的，尤其是这档股票广效型疫苗，我说不管是同学会，不管是我的会员，还市场上有很多高人，我相信他们研究的不会比我少呢，因为我从他们的发表言论里面看他们的内容里面，他们研究的不见得会比我少呢，有时候我还叫他们老师，我只不过是在坐在这个位置而已，我也不过是个人格者，我从企业要讲到现在，我用我的节目会去烧，去成就这档股票，让相信我的人，让有这档股票的人，他可以什么？他可以梦想成真啊！投资股票，其实投资股票，各位你们都忘记一件事情，我常跟各位讲，股票市场任何一家公司的股票，它的涨势是固定的，在市场上流动的涨势是固定的，所以为什么散户会赔钱？因为他看到涨就去追。那涨一定有量嘛？那我请问你，它没有量的时候谁在买？涨上去出量的时候是谁在卖？啊，你去追涨停，追第一只、第二只、第三只涨停，我怪你也输嘛。所以我说，做一档股票，你如果认识它、了解它、懂它，你跟它的脉动，严格来讲啊，你跟它脉动，风吹草动，你这花钱不对，就赶快收钱去啊。赶快把钱收回来啊！啊，如果你发现哎，他要上去了，全部重压啊！什么叫要上去？我先从这里来讲哈，来，譬如说这家公司叫国鼎来，一月四号，4696张，没人没内嘛，一月四号，好，结果一月五号他停止交易，那你如果没有去注意，全心去投入一档股票。你一定是等收完盘以后啊，然后没有交易，突然发现，那档股票怎么今天没有交易了？那就后知后觉嘛。所以我说，我研究一档股票，我盯着一档股票，我跟连诶，有一天它会像这样子嘛？再看一遍哦。好，一月四号，145.5，一月六号，237哦，145.5到237哦，一月七号最高来到335，就两天的时间，你看到一倍。好，那一月四号。一月四号收盘前，你要做什么动作？这才重点嘛！
如果你有的人一月四号那一天收完收盘以前三点以前，你的账是不能被洗掉嘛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你账是不够的，是不是一月四号那一天以国鼎来讲，你要赶快收回来。所以我说，这种广效型疫苗，它早晚有一天会跟国鼎一月四号那个情境一样嘛。那我在这里要跟我的会员，我们大家有默契哦。你如果看到我的 call 信，我 call 信给你们写一个 B 计划哈 ，Plan B, P L A N B A B 的 B。我如果告诉你 B 计划 ，Plan B， 你说 B 计划你要做什么动作，你们都知道了。我在电视跟我的会员所讲，因为我怕我的会员到时候收到 call 信，老师写一个 Plan B A B 的 B 啦哈，是什么叫 B 计划？那个情境就是来。就是像一月四号收盘前，你必须把你的股票抹掉，对不对？来，一月六号它会240，一月七号它会335。我用国鼎来做一个比较了哈。好，那当然以它来讲，今天在这里啊，今天最高已经来到214了。当然明天不会啊，因为他没有说明天要停止交易，没有。可是如果假设明天停止交易，今天收盘前你会收到我给你的简讯。当然你不是会员，我收盘以后我才讲嘛，收盘以后才讲，我已经在这里了，那已经收盘了。明天假设停止交易，你们不是我的会员，对不起，我说损失一定是你们。我再看一遍哦，我说假设有一天来的时候了，他如果跟来跟国鼎一样哦。好，一月四号，你是我的会员。假设在一月四号收盘前，我会通令我所有的会员，他们收到简讯，写一个 Plan B、A B 的 B 啊 ，B 计划。我就是我们的暗号啊。你是我的会员，都知道哈。我就先讲好，你在简讯里面、call 信里面写，最后也写一个 Plan B， 那就是 B 计划。那一定在收盘前哦。啊你必须把你的股票抱住，你不要叫卸出来哦。知道哦，那该怎么做？很简单嘛，来，你这天你要怎样？收145嘛。你如果没有按照我刚刚讲的 B 计划，那你会看到什么？哇，已经234的，哇，已经284的，就两天的时间，就是一倍哦。那因为这家广效型疫苗，它的张力，我认为它的张力很大嘛，而且这个时间可能很接近的了。因为辉瑞本来说这个月月底嘛，来，辉瑞说这个月月底，那我一直讲说，来，本月底之前，那这种临床的东西，这种经过 FDA 认证的东西，它都不是，它只是个期待值，那哪一天不知道啊，可是一定会来嘛，所以我说，有些人你现在还不是我的会，你有股票的人。或者你过程里面你可能你觉得赚很多，你有可能会卖，或者你觉得说你本来要有很多，你现在还不够的人，那个我说最后的关键日收盘以前，我一定会通知我所有的会员 Plan B B 计划啊，你不是我的会员哦，对不起，真的就差一天而已，我再看一遍哦，就差一天，你会怎么样？就差一天哦，来一月四号。啊，一月五号就没交易啦、啊。那、啊、一月六号在这里啊，那、啊、一月七号在这里啊，啊，这里是284跌入啊。可是如果以这家广效型疫苗来讲，因为它去糖化是全世界只有它专利，到目前为止，不管是 Omicron 点二 BA 点二点三都一定要用所谓的广效型疫苗。好，那。我预估了市场上如果辉瑞拿到大概我说一年最少30亿支起跳，30亿支啊，所以他为什么来，为什么总经理会在这里讲这个逻辑，我说那个逻辑有多重要啊，第一个他为什么讲利旺等稀制裁，你看可以取得透过授权取得长期丰厚的利益，他已经在告诉你暗示你了，他只要签约，不管莫德纳也好，
不管喝了也好，只要签了，他就是每年可能每年你三十一支，我就跟你抽多少嘛，对不对啊？啊，一支卖三十块美金啊！啊，我说三十块美金，我抽一块钱美金，你认为多吗？那我说好，不用两毛，好不好？两毛啦，三十块美金我才抽两毛钱，才多少？好，抽三毛比较好算的，三十块美金就抽三毛，哎，几趴？对不对？三十块美金我抽一块美金也才多少？三趴贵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啊哦哦，我抽三毛也三十块美金，我跟你抽三毛也才一趴，一趴而已呢。啊，三毛三十三十一支，三毛就是九十就九亿美金了，九亿美金呢，它的股本才多少？它以目前的市值也大概二十几亿而已美金啊。啊，各位好好去思考。我说，当那一天来的时候，你不受的会员跟会员会差很多。我再讲一遍哦。在这里，好，然后二月六号，一月六号，就差一天停止交易，然后差很多。好，那假设是他呢？我假设是他假设是他呢？来，各位你去看哦，假设是他哈、哦，他就不是这样子而已啊。假设我说假设啊，这里是209。假设我常用假设，假设是明天就停止交易，后天呢？然后停止交易刚当天就会告诉你哦，他前利金多少嘛？我说如果是三亿美金，没三毛，三毛就是九亿美金了哈，因为三十一只，三毛就九亿美金啊，啊股本只有十八亿多啊，啊九亿美金等于他的 EPS 是多少？等于 EPS 单单哦。单单这个就140亿的台，哎，140块的 EPS 哦，140块啊。那如果我说我如果是一块美金，那30亿嘞，30亿的话，大概对他来讲，大概就是不止200块哈，因为就三毛钱就是140的、啊，三毛钱啊，一块美金，哇，EPS 四五百呢。啊如果那个张力出来绝对不是一只嘛，他出来时候的一只不是一乘以 1.5 而已啊，一天 1.5 两天再乘 1.5 第三天再乘 1.5， 那我昨天算给你听吧，我说好，假设用209来算的话，乘三次 1.5 就变成700多，所以我一直跟我的会员讲说，你们要留意盘中的 call 讯，不是盘中，因为它到三点嘛，所以再交代一下，你如果是我的会员，不是一点半就收盘哦，三点以前我如果有 call 信给你们，你们要特别特别留意。但是如果你还不是我的会员，我在这里只告诉你，你别等，没要紧啊。如果你等啊，你在那边等，这边犹豫考虑也没关系啊。但是我说，当那一天发生的时候，你会觉得你这辈子最大的后悔，因为各位已经后悔一次了嘛，对不对？你们又后悔一次了嘛，在这里嘛，我已经讲多久？一月四号77块嘛，我这张已经讲多久？而且七月要开始讲到今年一月四号在这里啊，77块啊，当然现在是214。我有时候想一想哦，77到210，如果用75到210，哎呦，希望哈，那个感觉真好啊！你们后悔一次，你听我的，但是你没有参加我的。你看我的电视，你也没有买很多，所以涨到200多了，210了，你会觉得哎呀，当时为什么不参加谢老师？现在也一样。我说有一天什么时候来而已嘛，因为很接近了嘛，现在已经三月底了嘛，那明天可能没有嘛，那礼拜五可能也会没有，因为才这几天而已，或许在下个月的哪一天嘛，啊。我说那个张力如果出来，真的假设啦，乘 1.5 乘 1.5 乘三次，各位再看一遍哦，这里叫209，假设真的可以乘三次是700，冷八变700，假设10张是200万变700万啊，不会有人10张嘛？我说你只要是做一档股票，像我带会员做一档股票，他不可能只有10张嘛？我说最少50张太少了吧？50张70几块才300多，我说100张我都拿100张嘛。假设现在100张是2000多万嘛，未来的100张如果可以张力有够大，会变7000万嘛？7000，你现在100张是2000，
两千多嘛。如果真的张力过大，连续一点五、一点五、一点五乘三天，你会变七千万。啊，中间有五千万，你参加会不会需要这个五千万让你减掉后面的零都把它减掉了，你还是赚很多嘛？对不对？会不会没有多少？我再讲一遍，人生有的时候那个转折，那个转折真的有多重要？好，赶快打电话参加会员，休息一下，我们再讲。本节目不推荐任何股票。好，那我说这个总经理呢，这个吴总经理他已经过了这档股票未来会像力旺的走法，当然不是一天哦，各位。但是你可以很确立，广效型疫苗现在就在这个位置，未来如果这样子，请问他是不是叫做长多再加长多再加长多？他政府的股票啊，政府有三分之一呢，比台积电，台积电才政府才六点多个 percent 而已，所以我说这种股票可以传子传孙。好啊，重点来了，他为什么要转让啊？转让是谁说走？来，我们看哦。好，看到啊，礼拜一申报转让嘛，一千张。好，礼拜一，来一点三十八分一百张，一百九十七块；一点三九分五百八十一张，一百九十七块；一点三九分七百一十一张，一百九十八块。所以你把它加一加，也就平均下来，转让的价钱一百九十七点五。好，那因为他是兆丰，兆丰就关股嘛，那吴先生就关股啊。好，转出来给富邦，富邦证券，那富邦就蔡明星啊。理论上我可以推估，就蔡明星说走吧。那他在告诉你什么？告诉你一百九十七块半哦，那个就是大股东的成本啊，那个叫做底嘛，底嘛，一百九十七块半啊。好，那未来会涨到哪里？今天来，今天收一个十字线哦。我为什么常常用散户的救赎？我只要看到十字线哦，我心情就开始开朗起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收十字线代表什么？在这里全部换手了。所谓全部换手，就是该出的出了，该买的买了，短线的换手。但是它没有量啊，收十字线又没有量，今天盘中又创新高，代表什么？它会不会是个起涨点？所以假设你有股票的人，我说买卖买卖爱找师傅啦。好，其实这个都不是重点啦，重点我又回到刚刚上个节目我所讲的，他总有一天会有一天售前，那如果售前隔天他就会停止交易，假设隔天停止交易，假设是明天，那你今天收盘以前三点以前，请问你会知道吗？假设你不会知道，我说你有可能假设你一百张，那你假设今天就卖了啊，你在三点前我通知你，你可能会赶快收回来啊。啊，你没有收回来，可能过了一天以后停止交易再过来的，你也不敢买的啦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可能三天的时间，假设张力过大，他的售前金真的如果如市场估的从九亿美金到三十亿美金，那他可能两百一乘以一点五乘以一点五再乘以一点五是七百，两千万跟七千万就差五千万。那这五千万也不过是你来参加我的会员，也就是我多了一个保险给你。我说他任何的风吹草动我一定比你早知道，而且他是在三点才收盘，所以很多人一点半以后就哎死啊，你不知道啊，我把你盯着。假设你有这档股票，你想全部大波段全部难道全部赚到饱饱的，你一定会来参加会员，一定会来参加会员，打电话来参加会员，来再看一遍。今天收十字线又是一个全新的开始，因为他在走所谓的形态学，我讲过了嘛，打底了，然后这里慢慢朝目标前进，再来还有整个主升段。打电话参加会员，明天同一个时间再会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